生颗肥美多汁，有些人为了追求口感，等不及烤熟就大快朵颐。疾管署市井上周腹泻就诊达到13万人次，创下5年同期新高。而今年上半年主要流行病毒株，由过去最常见的 G2.4 转变成8年没有流行过的新型 G2.17， 占比就高达了60%。因为很耐寒呐、啊，所以基本上生食的部分，像我们的贝类啊、生颗啦、生蚝啊、生鱼片啊，或者是其他一些生的东西，我都有可能会上面都有沾染诺罗病毒。疾管署副署长罗怡君表示，近期腹泻事件以15到64岁喜欢生食的成人族群为主，而中秋烤肉就诊人次估计上看15万人。反复感染并不会说是有终身免疫的机会，说对小朋友哈比较严重，内的免疫力不成熟的时候哈，那可能当初那种腹泻脱水的症状后会相对较为严重，全家都会受感染的一个情形，然后大家都全部都一起拉肚子，啊，严重的话就变成全家一起住院。诺罗病毒症状包括恶心、呕吐、腹泻、腹酒痛，传染力极强。医师也提醒，贝类食材除了要新鲜、注意保存，更要避免生食。开烤后要再烤到3到5分钟，确保中心温度有加热。若没有烤熟，可能因此感染诺罗病毒。记者李清贵轩台北采访报道。年轻这妹在柜台等结账，桌面放着500块，但工作人员太忙没发现，她立刻就把钱收回钱包里，下秒又伸手向店员讨钱，对方神情怀疑，但还是将钱找给顾客。事后调阅监视器才发现，女子不止白白吃了霸王餐，还倒赚500多块。又不是说什么很缺这个钱。他确实这样子的话，本来就没有付到钱啊，所以就本来就不 OK， 没有必要为了这一点钱去贪小便宜。事发在台中知名火锅店，女子偷天换日骗到店家，离开时还将找的零钱投入捐款箱，接着回头看镜头露出甜笑，业者气得po网痛斥，遭到羞辱，网友也踏发社会乱源，守法守链像惯犯。店员也觉得怪怪的，但是那时候他结账的时候有点混乱，所以他觉得可能他已经收了1000块，但是越想越不对，后事后才跟我要解释器来看的。监视器时代，居然有人敢这么做！女子当天吃了要价426元个人餐，不付钱竟还倒赚500块。业者疏忽被坑，只能希望女子乖乖自首，11号打烊前还钱，否则将会报警处理提告。记者黄祥富、彭于飞台中采访报道。大早大批人潮陆续涌进菜市场，为了备战下星期的中秋节，赶紧来扫货。烤肉必备的 Olympic 猪肉片、鸡翅、鸡腿，肉品摊贩挥霍期，一天卖45公斤，冷冻货宅配到家，超级夯。啊，提出来比较上啊，人话拢要等个冷冻啦，叫我家先甲排配，啊无到时大家拢抢无物件。但今年猪肉平均涨价20元，腌猪肉片从1斤160涨到180元，咸猪肉也变成200元。摊商更预估，越接近中秋节，肉品销量越多，还有可能再涨一波。差不多多20-30块，本来84块，今年87-8，今年有上涨啊，价钱有价差、啊。但是哦，小孩子还是喜欢烤肉。所以还是会准备烤肉的那个一些食材进来。中秋节没连假，摊贩预估烤肉人数会变少，销量恐怕少50斤。民众怕当天才买肉会贵到爆，赶紧抢购冷冻回去放。真空包装也很抢手。节日涨价，猪肉1斤多20块钱，为了烤肉，民众还是得乖乖买单。记者侯国文嘉义报道。唐伯虎点秋香，男主角周星驰，电影经典片段让人回味。星爷在电影圈占有一席之地，学历背景让人跌破眼镜。周星驰只有中学毕业变成男主角之前做过跑龙套的，最后演员变导演，盘点低学历明星，还有这位成龙，小学没毕业。成龙，北京大学客座教授，也是一位荣誉博士，更在国际上地位高，全世界都有朋友，还夸海口随便一个地方都有人脉。但小时候不爱读书，只有小学肄业，超爱打架，被卖到京剧行当学徒，没想到变成国际知名大明星。你觉得我这双眼睛会说话？影帝梁朝伟电影获奖无数，夺下金狮奖终身成就奖，但国中没有毕业，15岁就辍学跑龙套做配角，现在成为身价最高巨星之一。王宝强没有读书，没学历，出生在偏僻农村，8岁被送进少林寺，14岁之前都在学武术。受访被问，没颜值，没身材，靠演技发光。王宝强无学历，
刘德华中学毕业。香港四大天王刘德华和张学友两人红遍港澳台，但刘德华只有中学毕业当美发学徒，张学友中学毕业做过包装工人，靠独特嗓音变歌神，电影歌手大明星，学历低不重要，演技魅力歌唱实力更能收服粉丝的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